been thinking about you. So beautiful and lovely. I wish you could see it all the way I do. So pure and true. And I've seen you in the sun, shining warm upon your skin. Young feet wandering in the harbor there. And every summer since. 还记得吗？第一天开始前我和你说的心情，还没开始我就想结束了。过了245个月后的今天，我终于即将要完成了。没想到就这么走了10年，我们才终于走到了要结束的这一天，结束男女朋友的关系，成为老公跟老婆。你总是带着我前行，鼓励我，陪伴我。你所有的想法感受都会告诉我，我了解你，你也很了解我。10年前我找到了属于我的 One Piece， 一直小心地捧在手心呵护着。今天我终于要将它拼上了，无论未来怎样，我们再也不分开了。 And your song is alive. It's filling all the empty eternity within these wallsWithin your precious heart、甩掉坏习惯，开始。不要这么说，我一定要很硬。不行，转一圈。预备，开始。来，大家好。转吗？肯定不会。亲爱的老婆，可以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只爱你、疼你、答应你的每一件事情，我都会做到。那黄谦，我们对你很有信心，今天就把我们宝贝女儿浩宇交给你。祝福你们永远的幸福快乐，然后生活美满，爸爸妈妈会永远祝福你。谢谢你们，我真的很爱你们。我只希望你们可以一直都这么健健康康的，我一定会很幸福。黄谦，你们可以相信他，他一定会很爱我，不用担心我，我爱你们。谢谢命运让我们走到这里，在这么大的世界里能够找到足以跟自己的缺口吻合的另一块拼图，真的很不容易，我很珍惜，也希望往后的我们能够永远记住这份情感与心情，无论有什么困难都手牵手一起面对。我爱你。谢谢你对我没有极限的爱与包容，我也会贯彻我的诺言，你不弃我，我必不负你。未来也请多多指教，王太太。